大家好，今天我来介绍一款不算是软件，算是一款工具吧。有的时候我们 Windows 的图标显示不正确，比如说这个明明是一个 JPG 的文件，但是它的图标却不知道怎么回事，变成一个空白的图标了。或者有的时候图标你想改成别的图标，因为你觉得这个图标不是那么好看，那么怎么来改这个图标呢？我记得在 XP 的时候，它可以很方便的在资源管理器的文件夹选项去更改图标。那么自从 Windows 7好像10以后吧，虽然我们可以在控制面板里的那里去更改图标，但是有些图标我们改起来也是不怎么方便。那么我介绍的这款软件这款工具就是一款免费的文件类型管理器叫做 FileTypesMan。你可以去搜索 FileTypesMan， 都有下载的。那么我们打开这个软件，首先它会搜索你电脑上所有的文件类型列出来，然后你找到你要改的文件的扩展名，比如说你要改 JPG 文件，那么你就在这里找 JPG 吧。JPG 这里，那么双击这个文件，这里有个，这是它的描述，这是它的图标，我们只要改这个图标就可以了。当然你也可以在这里改它的打开方式，这里是它的打开方式，你可以改成其他的程序。我们今天就是改图标就可以了。我们点击这里，然后有一个浏览，我们点击浏览吧。我们选择一个图标吧。那我看一下。你可以选择图标文件，也可以选择程序文件。那么我就选一个图标文件吧，然后点击确定，然后你点击确定，它就马上就刷新了。你看图标就改回正常的图标了。这改起来非常简单快捷，你还可以改其他的，把你不喜欢的图标全部改掉，这样你就可以很方便的想要改你的图标。好了，今天的我的视频就到这里了。如果你喜欢的话，可以在下面评论，然后不懂的也可以提问，我会解答大家的问题